这条咱要来看圣经的记载。圣经记载伫创世纪第4章第1节到16节。亚当甲伊的某夏娃同房，伊怀孕生了一个囡仔。伊讲，因为上帝帮赞，我得到一个囝儿，伊就甲伊号名叫该隐。后来伊阁生着一个囝儿，就号名叫亚伯。亚伯是饲羊的人，该隐是做事的人。过了一寡日子，该隐摕着一寡土产做祭物献予上主。亚伯也对伊的羊群中选出头上体上好的羊仔，做祭物献予上主。上主欢喜亚伯接受了伊的祭物，但是拒绝了该隐以及伊的祭物，因为安尼该隐非常生气。上主就警告该隐：你是安怎生气呢？是安怎变面呢？你若是做了应该做的事，自然就会显出笑容。但是因为你做了不应该做的事，罪已经暗箭埋伏伫你的门口口，伊要控制你，但是你必须爱制服这个罪。后来，该隐对伊的小弟亚伯讲：“咱到田野去行行咧吧。”因伫田野时，该隐对伊的小弟下手，将伊杀死。上主问该隐讲：“你的兄弟亚伯伫倒位咧？”伊回答讲：“我毋知影，我检视看过我小弟的人嘛。”上主责问伊。你做了甚物代志？你小弟的血对地呢出声向我口诉。你杀伊的时，地就开喙吞了伊的血。现在你受咒诅，也袂通阁耕作这个田，就是你耕作，土地也袂生产。你要怎做流浪的人，伫地上四界流浪。该隐对上帝讲：“我无法度忍受这么重的刑罚，你将我赶出这个土地，互我无通阁见到你的面。我要真做无处通转去的流浪者，伫地上四界流浪。人若看拄着我，就想要杀我。但是上主回答伊讲：无，什物若杀了你，什物就赔7条命，因为安尼，上主伫该隐的头壳遐做了记号，警告拄着伊的人毋通杀伊。就安尼，该隐离开上主面前，来到爱甸园东边名个流浪的所在徛起。圣经以上，愿上帝祝福遵守伊的教示去行的人。咱即条咱所敬听的主任牧师、蔡牧师，要为咱来开帖上帝予咱的信息，是圣经人物的系列史，该隐甲亚伯第2讲。咱请恭敬来领受。兄弟姊妹，大家平安。顶礼拜牧师有分享该隐甲亚伯的第1讲。分享了后，下晡时牧师伫办公室咧准备即礼拜讲道片的时阵，有2个兄弟吼，甲我联络，讲因对咱所读的经文有问题吼。这是我来相连3档吼，第一遍拄着吼。但是牧师非常欢喜吼，因为大家有认真咧思考经文中间所有的细节，而且大家嘛真认真咧听信息，嘛晓家己思考，家己做对经文中间一寡问题的思考。关于这2个问题吼，我有因为时间的关系，我无法度真详细伫今仔日礼拜中间回答。第一个问题是因为咱若根据圣经吼，
上帝创造夏娃甲阿当甲夏娃了，生该问甲阿伯吼。啊，然后咱拄则所读的经文中间，该问讲，若上帝人来赶走吼，若出去的人拄着人，伊拢会人会杀死吼。啊，第一个兄弟就问我讲，啊，到底是毋是创造死的人尔？啊，为什么开有人要来杀死吼？啊，这是第一个问题。第二个问题，有人问讲，该问将阿伯杀死吼？啊，阿伯现的这是上帝欢喜的啊，但是阿伯丧失性命吼，安尼个上帝够公平吼。啊，这个问题我拢写伫咱的周报中间，大家当好好去思考吼。啊，牧师提供大家的答案，无一定是无一定是绝对正确吼，大家当去思考，也会当批判吼。但是透过安尼交流，咱会当搁较认真看上帝的话吼。啊，咱今日要继续来看该阮甲阿伯的第二讲吼。咱今日要对该阮甲阿伯所献的祭来思考奉献的意义。要领受上帝的话，进前咱同心来祈祷。是阮的主，阮感谢你的恩典。你每一遍阮咧读你的话时，你就对阮讲话，因为阮深知你的话是真理，会当为阮的生命带来更新改变的开力。所以主啊，阮只是静静伫你的面前听候，恳求你透过你的话，搁一遍来帮助阮。阮安尼祈祷，奉耶稣基督圣主的名，阿门。咱今日要看该阮甲阿伯因所献的祭吼。这段经文中间上界重要的关键就是伫遮。咱看见着，该阮为什么无得到上帝的甘纳？为什么阿伯被上帝称作义？拢伫因献祭这件代志顶面表现出来。献祭伫今仔的信仰生活中间，会当讲是奉献的代表。咱若通过因两个人所献的祭来学习奉献的意义。第一项吼，咱来看就是，咱看因两个人所用的祭物，其实顶礼拜牧师已经有简单甲大家说明。该阮用的祭是地人的出产。那咱若看头前阿当的故事，咱就知，因为阿当犯罪因果受咒诅，所以地人的出产是对咒诅的地所出来。而且伊所献的吼，圣经中间吼，甲阿伯所献的有一寡差别吼。咱若看圣经中间咧描述讲，阿伯是对于头体的羊啊，上介好的选一只来献予上帝。但是咧讲该阮的时阵吼，讲伊提出地人的出产出来献吼，无讲伊将上介好的来献吼。当然，该阮的问题毋是出伫伊所献的祭物。是出自伊奉献的时阵的心态。伊摕一寡物件去献，伊认为讲有献就好，无愿意将迄个上介好的、真斟酌去准备来奉献给上帝。这种应付的态度吼，当然得袂到上帝的欢喜。咱来看阿伯，阿伯就无共款，伊对伊的羊群中间选出迄个头生。而且是上介好的细只羊啊，当作祭物来献予上帝。表明讲，伊咧奉献的时候，伊有斟酌去思考讲，到底什么是上帝所欢喜的，我就照安尼去献。然后，伊将伊家己上介珍惜、上介宝贵的献予上帝。所以，伊绝对毋是应付的心态。这甲该阮完全无共款。其实吼，咱来理解。连咱人拢会当判断讲，一个人是应付，还是真心的吼。咱中间有做老师的，咱拢知影。你若咧教你学生的迄个作业的时候，你就知影讲，这个学生到底是应付你的，还是真心用心要去学习。咱中间可能有人做定时的吼，咱就知影，其实咱咧管理的过程中间，拢知影你的会属倒一个是真正真心咧付出，倒一个是咧应付你。人拢会当发觉安尼，何况是上帝？所以咱头前嘛讲过，上帝看重的毋是奉献的物件，是咱奉献的心态。咱若来看新约的时阵，当耶稣伫迄个提起迄个上界大的诫命，伊是甲一个经学教师咧对话中间，伊提起人上界大的诫命是，爱听上帝，爱听人。然后即个经学教师吼。
伊对耶稣安尼讲，伊讲先生啊，上帝只有一位，实在无毋对。除了伊以外，无搁再有别个上帝，而且爱尽心尽力尽力听伊，搁听别人亲像家己，安尼就比一切烧祭加各样的祭物好较好。所以伫遮其实然后耶稣就对即个经文告诉讲，安尼你离上帝的国无远啊！伫遮咱讲咱奉献的心态，其实比祭物搁较重要。因为上帝是看咱人的心的上帝，伊看重的是咱的心态。当咱若愿意用真的方式，尽心尽力尽力去听上帝的时阵，咱服侍伊，上帝就感染嘛。所以对遮来，咱来学习即个奉献的态度是非常重要。咱来奉献绝对毋是一种例行公事，时间到咱就缴税，毋是安尼，也毋是应付，是诚心诚意要奉献给上帝。我记得我当去教会的时阵，我保会的牧师，孙龙弟牧师，伊就甲阮教讲，你每一遍奉献，拢爱用上界恭敬的态度奉献。伊讲，咱若有准备钱银要奉献给上帝，咱礼拜前，还是讲甚至前一天，咱就准备好势，毋是到时要奉献时，该伫遐银钱，讲准备好势，这是要奉献给上帝。咱奉献的时阵态度毋是清清彩彩，你若要奉献你的才能来教会内底服侍，你嘛爱做准备，毋是讲我应付一下，反正人袂感觉，这拢毋对的态度。咱是毋是咧应付，咱是诚心诚意，安尼自然而然上帝就感染。上帝要求咱爱做到完全，但是伊要求咱爱尽心，这是上帝对咱的奉献的态度。第二项，咱来理解就是讲，咱看见着该阮咧献祭的时阵，伊的态度中间咱会当反省。奉献绝对毋是对上帝，还是讲教会一寡施舍，反倒当是对上帝稳定的回应。咱的奉献毋是讲咱教会即摆有欠，所以咱爱奉献，毋是安尼。咱奉献有一个上较基本的态度，就是讲，咱所有是拢对上帝遐来。咱的奉献是将对上帝遐得到的，摕一部分奉献出来，来互上帝欢喜，来满足上帝的心意。如果你讲若教会有欠，我较奉献，安尼咱是将上帝当作乞食。上帝毋是啊，上帝无需要咱施舍。咱来看历代记录的上悬的29章第10节到14节，这是咧描述啥物？描述大卫王想要起圣殿来献给上帝，但是上帝讲，你袂当起圣殿，交互你的囝起，但是你会当为着圣殿的材料来做准备。所以伊知影安尼，伊就尽力规力要求百姓为上帝一定来奉献。结果大家拢甘心乐意献上，目真侪这需要的材料了，大卫就学了上帝。大卫安尼学了，伊讲：上帝啊！万物拢是对你来，阮将对你所得到的来献给你。所以毋通袂记住，若毋是上帝允准，咱无能力来奉献。咱所有拢是来自上帝予咱的，咱只是摕一部分摕出来做上帝的事工，毋是施舍予教会，毋是施舍予上帝。这咱要有正确的明白。第三项，咱来知，伫该阮献祭了后，伊无得到上帝的感染甲欢喜，伊就生气。真明显就是伊献祭是为着要得到上帝的祝福甲福气。其实咱来明白，奉献是对咱心中对上帝的一个感恩，毋是一种交易啦。有一寡人认为讲，我若奉献较济，我的祝福就哪济。这种观念是毋对的。咱毋通拿做上帝的祝福，是会当用咱的奉献来换取的，毋是我尽力做真侪工，我奉献真侪金钱，上帝较祝福我，这是毋对的观念。上帝的祝福是白白要互咱的，毋是因为你做啥物货，伊才愿意互咱。上帝毋是咱会当用奉献来补漏，毋是咱的福气，咱得到福气，嘛毋是一种交易。
咱之所以会当奉献，是因为上帝的恩典。如果咱若遵着换祝福的态度来奉献，上帝一定无甘纳。所以咱一定要知影，咱是甘愿奉献对上帝的恩典的一个回应，唔通想要透过咱的服侍、咱的奉献来换出祝福。所以奉献绝对毋是种交易，是感恩。第四项，咱来学习的就是讲，其实伫该恩甲阿伯的献祭中间，咱就看出一点，上帝无欢喜该恩的祭物。上界重要是安那？因为伊的行为无好嘛，所以咱看见着圣经安尼讲：你若行了好，减无受甘纳，表明讲上帝无欢喜伊的献祭，是因为伊的行为无好。其实咱嘛家己有这款的体验啦，咱知影别人送礼物互咱，咱通常是因为介意这个人，所以咱较介意的礼物。我会记真我咧读大学的时阵有一天阮一个老师甲阮分享讲，伊伫美国发生的一件代志。伊讲伊去美国读册拄着一个女同学伊足欣赏伊，讲这女同学人外表真水佫真贤惠，佫真认真品格嘛真好所以伊足介意伊但是阮这个老师伊讲伊较避暑啦较内向，所以毋知影要去来表达，免去来追求所以无啥物方法伊就为即件代志真烦恼有一摆伊就去找一个学长，迄个学长已经成家立业婚姻真美满幸福，所以伊就问讲学长我若讲介意倒一个查某囡仔我是要安怎去来追求伊就讲你有介意着啥物人？伊来讲某物人，讲这真简单我来教一个撇步这招应该有效伊讲即马咱大这所在渐渐天气会变寒可能无偌久了就会落雪出入就真无方便所以你着天气变寒的时阵你着找一天知影讲即个女同学要去学校上课若早起时第一堂课的时阵你着进前你着驶你的车去停点伫这女同学的宿舍头前然后炸一个花第一遍爱炸一束花啦伫遐等伊送伊去学校伊就真感动结果阮这老师讲哇这招袂歹来使用一下结果伊讲早起时着提早出门要去接这个女同学，结果伊去到遐头前已经摆5台大概拢摕一束花所以伊就行在伫遐听结果竟然这女同学看到遐尼侪人要接伊竟然讲慢慢行来伊的车边上伊的车坐咧到尾阮这老师就讲你敢毋知影我后来问到尾这个女同学变做我的师母啦讲你敢毋知影尾为虾米伊会选我因为伊讲我人看做较可爱人品较好佫较缘投淡薄所以伊就选我所以咱对遮看到讲咱要送人礼物其实是人是介意咱这个人较接受这个礼物啦。上帝嘛是同款上帝嘛是同款，咱若表现了无好，亲像该阮同款，行为上无好，咱佫送偌好的礼物，上帝嘛无欢喜甘纳咱来看。这段经文中间对5节到15节会当看见该阮所行确实无好，伊至少犯了以下几种咱常常会犯的错误。第一项，怨妒。咱看见着为什么伊会将阿伯杀死？是怨妒阿伯。阿伯所献的礼物被上帝甘纳，伊所献的。煞上帝无甘纳，所以心中迄款的怨妒产生啥物？生气，生气，毋敢若生气尔，伊心嘛真硬。咱看见着，伫伊生气了上帝互伊机会上帝来考验讲你为虾米生气？你要去反省，上帝互伊反省，再做互伊悔改的机会，但是伊无去反省，反倒对阿伯生气。
到落尾产生凶恶，将伊的小弟，将伊上界亲密的小弟来杀死。杀死了，上帝问伊的时阵，伊阁讲袂出。上帝问讲：你的兄弟阿伯伫倒？伊讲我毋知。你敢有派我去告我的兄弟？所以，伊一连串的犯罪，一连串的错误，其实是伊上帝无接纳伊里面的上界重要的原因。反倒当咱看起着阿伯，阿伯是用伊的信心献上伊的祭物。圣经咱若看希伯来书11章第4节安尼讲，阿伯因为信献祭予上帝，比该阮所献的更较水。所以，就得到称义的见证，这是上帝指着伊的里物所做的见证。伊虽然死，却因为这个信，还佫咧讲话。人若对上帝有信心，表现出下来的行为，就是良善而且诚实的心灵。这款的情形下面，人所献的祭物才有意义。其实，咱毋是单单这段经文安尼讲，咱看见着。对旧约开始，旧约真侪先知，对以赛亚、对阿摩斯、对米迦，拢咧咱讲一件代志。如果咱生活中间无敬虔，无要行公义、仁爱的事，咱所献的祭物，上帝无爱滴。咱来举一个例，伫以赛亚书第1章11节到17节，这真长的一段经文。伊安尼讲，伊讲减讲恁掠做我欢喜恁所献的所真侪祭物，咱人去看这段，讲上帝无稀罕你所献的烧化祭、肥的精生，我讨厌恁所献的牛羊甲山羊的血。恁敬拜我的时，啥物人叫恁带这个精生来互我？啥物人叫恁将这个精生带来糟蹋我的圣殿？你来学习公道，伸张正义，帮助受压迫，保障孤儿，为寡妇辩护。上帝喜爱咱伫生活中间去行公义、好人民，甲上帝同行。这款是上帝所欢喜的，超过咱对上帝献的祭物。所以，亲爱的兄弟姊妹，咱每一天拢用咱的性命来奉献。咱的每一时每一刻所做的每一件代志，拢会当诚做芳芳的祭物献予上帝。这比你带偌济钱来到教会奉献更较重要。上帝看重生命，超过咱对伊的奉献。最后，咱来看这个故事的结局。结局就是犯罪人爱遭受到上帝的审判。上帝对该恩的刑罚比亚当更较济。上帝对亚当安尼讲：土地要因为你违背命令来受咒诅，你爱规世人辛劳trava磨，才会当生产教业的粮食。但是伊对该恩安尼讲：检查你做事，土地也无生产，你要成做流浪者，伫地面上世界流浪。所以咱看见着该恩的刑罚比亚当较加倍，而且该恩受的痛苦有3项。第一项就是伊的工作无效果，第二项伊的生命无安息，最后一项就是伊上界大的一个处罚，就是伊离开上帝的面，世界去流浪。这是上帝对伊的审判。但是伫上帝的审判中间，咱犹原看见着上帝的恩慈、上帝的怜悯。上帝甲该恩立一个记号。互所有拄着该恩的人，袂当伤害伊的性命。这故事的结局嘛，显明上帝对待一个真硬心向恶的罪人，伊是有丰盛的慈爱伫中间。咱看见着上帝互该恩这个记号，当然这记号是啥物，咱无法度知影。但总是当时代的人看到伊袂杀伊的记号，这就是上帝慈爱的记号，甲上帝约定。故事的最后讲，该恩离开上帝面前，来到埃甸乐园的东边，名叫流动的所在徛起。故事到这改成应该爱结束啊，但是上帝的慈爱将这个故事延续落去。
其实伫亚当甲夏娃的故事的时阵，牧师就讲过，亚当甲夏娃、该隐甲亚伯的故事，其实是即个故事的上悬、上集。下集伫倒？下集伫路加福音书15章中间，耶稣所讲的故事。咱的人生好亲像该隐同款，世界去流浪，亲像一个浪子同款，世界奔波，离开上帝，受罪捆绑。但是当人受到罪的捆绑，在流浪的过程中间，有一个主爱的天父，伫厝的门口口，来听候每一个悔改、当爱处理的人。亲爱兄弟姊妹，咱所敬拜的上帝，就是这个主爱的上帝。无论你遭受什么款的苦痛，有罪来羁绊你，但总是主爱的天父伫厝的门口口来听候咱。咱同心来祈祷。神的主，阮感谢你的恩典，感谢你透过圣经上帝的话，搁一遍甲阮提醒奉献的态度，也互阮真实明白，天父上帝的疼是遐尼丰盛、遐尼长阔关心。当阮受罪捆绑、世界流浪的时，有一个主爱的天父伫厝的门口口来听候阮。伊展开伊的手，迎接每一个流浪悔改转来的囝儿甲查某囝，求主帮助阮，互阮会当回应上帝即款的疼。阮安尼祈祷，奉耶稣基督圣主的名，阿门。